那像我们家里的冰箱哈，这个抽屉儿，那容易坏掉。如果买一个新的哈，关键很难配到。已经快断掉了。我们用什么方法把这个坏了的抽屉儿，让它更加牢固，还能继续使用呢？上面的水，把它擦干净。找一段胶带。好，扇那个缝隙，我们手一掀的时候，还能分开有距离。502，我们把它给掀起来，有距离。泡沫放到上面，胶水滴到泡沫上。让它溶化。这面滴胶水，再高一点。行，我们把伤口对在一起，就这样。我们来试一下，已经干了，已经完全干了。胶带撕掉。为了美观的话，我们把上面清理一下，刀片。行了，看着，这就结实了。我们无论用手怎么样扳，看到了吧？